我是我的女儿，也许是因为我刚才是被人摸到起，那如果真正要叫蔡公爷看门，我阁找无人诶。这杨勇派燕子逃手，小雨一定是洪爷的家。但就是这叫扣分的人，一定是因为不甘愿，让杨创康害死去迄只头骨，那一定爱阁去想办法救人。他们为要着顶是台中人头上，失去伊家己性命。不管我是不是愿意接受家己身躯顶头的，是陈忠心的份，这个所在，我算是我的根。 不管别人怎，我拢会陪你去辛苦，甲你做伙，做伙行。要公营陈家这个任务还未完成，你是人袂记的呢？这罗家甲陈家亲手单，你袂记啊？甚至袂记你是我陈忠信的后生啊！看起来我是要切断我罗家所有牵连啊！你讲啊，我是陈忠信后边人讲的。你无白讲，我就是陈忠信的亲生后生陈明。 你不要后生，你不要家己的后生去嫁出别人的后生，而且就是讲，甲因讲，我是恁阿勇来的囡仔，当作是不予因老家的艰苦，对不？干爹，最后结果，莫阁动着我的心头，安那如何？我一定要你付出上大的代价。